遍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再来一遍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。这边上到5回6分啊，这边上到5回6分，再来一遍啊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上5、6、2、3、4，看到了没有？上到5、6之后，2、3、4也是慢慢往回走的啊，再来一遍啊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、4，这个2、3、4走到哪呢？走到7回到8回之间，我一般就走到8回左右啊，8回7、9左右的位置。再来一遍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、4，看差不多就到这儿了。然后接着还是刚才那个打圆，把它打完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直接再回到10回。好，我们再来一遍啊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、4，跳勾跳勾跳勾跳。同样在这个过程中，手停不停？手不停，明白了吗？一定要平稳的上，慢慢的下啊！上的时候干脆一些，上的时候呜上去了，下的时候慢慢的流淌下来啊！再来一遍啊！看我的，走，2、3、4，水流哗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这种江河奔流的感觉啊！好，我们把这2句连起来啊，试一下，从勾1开始，住跳勾跳勾。2、3、4，跳勾跳勾，跟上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、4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中间一定要跟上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我们暂停一下，把这句练习熟练，我们再往下进行。好的，熟练了这一句呢，我们继续往下走啊。下来呢，我们看刚才这一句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1弦10回，对不对？完了之后，紧接着中间啊也是没有任何停顿，还是连起来，这回变成了5、4、3、2，5、4、3、2，啊，和刚才4、3、2、1是一样的弹法，慢一点，5、4、3、2，顺势直接落到2弦9回啊，5、4、3、2，跟前面的弹法一样，勾跳勾跳勾，上5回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往回的同时，这句打圆，但是这一句有点变化了啊。我们刚才第1句完了之后，这进入了它第2句了，重复了，对不对？重复的时候，注意就不是数2、3、4了，是数什么呢？数2、3，少半拍。为什么少半拍呢？让它慢慢的湍急起来。你看那个水，它是先是慢，然后呢汇入江河，对不对？哗，这个水就急起来了啊！我们要有这个过程啊，过程感就让它减半拍。什么意思呢？你看啊，5、4、3、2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看到了吗？之前我们是2、3、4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这边是2、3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整体的速度稍微有一点点递增啊，稍微有一点点递增，所以这块一定要注意。来，我们再来一遍啊，从前面的这块，老师做遍示范，大家知道了，勾1过来，2、3、4，跟上，2、3、4，跳勾跳勾跳勾，注意这儿，5、4、3、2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，4、3、2、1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，跳勾跳勾跳勾跳，看到了吗？是完全的重复啊！刚才那个5、4、3、2，5、4、3、2，勾跳勾跳勾，2、3，跳勾跳勾跳勾跳。